下，大家我们又回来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真的非常奇葩的事情。我今天呢就想说，好，我就拿我的学生证去换，就是台中十公里的那个免费的那个学生证嘛，要去台中市政府换。好呢，我就要去换，换到一半，我发现我忘带身份证，我要再搭车回来，然后从交易厅再拿我的身份证、我的背包，再回到市政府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哦，弄完了，弄完之后呢，我们回来，我们就市政府嘛，我们就搭那个公车。然后我这边滑手机，我想说好，我们准备要上车了。然后你知道他是怎样吗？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然后接下来就说，哎，有一台公车到了，公车到了，我说，哎，有公车，啊，那我们上，我们上。上面没人，上面没什么人，你自己讲，发生什么事？上面没有人，那我们就上去了。那上去我就想说很自然的坐下，他就很自然坐下，然后我以为是因为刚刚两个妹子上车，他也跟着上车。好色哦，我跟你讲，是你。没有，然后我就想说好上车，然后我就坐，因为是中间那一辆，我们中间我们是300号，我们就坐那。那坐一坐，然后发现，哎、欸，路线原本是直的，后来改到旁边去了。然后呢，这样就开始发现因为不太对劲。然后说，哎、欸，你要不要换一下位置、啊？你要不要按下车铃？他说不会不会，希望他会弯回来，他会弯回来，就原本是直，他会弯回来。然后我就说，你确定吗？你确定不要再，你不要按一下吗？然后我按了，他按了，你知道是怎样吗？我们上了74，对，他弯回来，然后上74，我就看到，干，要上74，我就，我俩说，哎、欸，他会不会一路给我开到彰化去？上高速公路了，他在上高速公路，我就想说没有中章，然后就想，然后他跟我讲，哎、欸，好了，要去彰化，然后看我只是去拿个学生证换个卡，怎么这么那么麻烦？然后我们就一路打打打，然后高铁站，我就想说，我去公车司机，哎、欸，在公车上一大尾，朝阳，然后朝阳这边一到我们站，好几站，高铁站。好，我们现在在台中高铁站，对。然后呢，可以看一下，这样呢，他刚刚就在我们那个上，我们来在市政府，然后我们就上了151，是不是？我们就上151，然后呢，他就坐一坐，然后他以为那一站会一直搭在台湾大道那条线，没想到他搭一搭就开出去，开到高速公路上，然后他越来越紧张。哦，我们等一下把那个过程再把它放到影片里面去做分享，太扯了。那我们现在在吃，类似晚餐吧。他按的是不是？我们坐外侧的车。没有，我们坐中间的。我们坐的坐那个公车专用道的。对，我们坐中间公车专用道。我们想说应该会回到东海，因为我们是300号。那我们搭上去，好巧不巧151，然后我也没看，因为我在弄手机，然后他就有看。然后我他上面没人啊，他想说他门就刚好开，然后就看到有两个妹子上去了，他就以为不用再强调妹子了，好色哦。反正不管怎样，他上去，然后车子就开始往旁边开，好像有草马二，我看到有草马站牌草马二。然后我想说，然后我就看到那个车子要回转，然后上去到74，我以为他回来是要回到中间主线，可是他回来就直接上74。他还跟我讲，不会上高速公路啊，不会上嘛。他还说，完蛋，我们去彰化，我就看他，感觉你在的彰化一日游，半日游，我们就到台湾高铁站，然后下来，操，我们在高铁站呢、欸，我到底在干嘛？你到底在干嘛？我也不知道我到底在干嘛。我们先访问一下，你到底在干嘛？我也不晓得我到底在干嘛。我们现在在哪？坐公车我就上去了。你就是被两个妹子骗上去，我跟你讲。不干妹子的事情，因为那个车子人很少啊，他们又直接给我打开了。然后我就刚刚在那边看东西，然后你就突然叫我上去，我也没看是哪一台。那人就很少呢。那我们现在就在这里，等一下。我的天哪、啊，我们到底在干嘛？等一下，你到底在干？我也不晓得我到底干嘛。没关系，各雷一次，你给我15分钟，我雷你一趟。你电话打我打了，你就150分、啊。嘉颖，嘉颖。我台中的，他说我台中哪里哪个路线我都知道，我跟你讲，没有仅限于那个地图上的范围，公车路线我不知道。这是计划通，气氛大师，气氛大师想说他，然后我爸爸刚刚在空车回来之后，我们在讨论，以后他心情不好，他要带个学弟，就说学弟我在你去个地方，然后就给他说学弟你手机要几发电，哦，那先玩一下手机，我要剩10块，哦学弟我们要回东海，现在要想办法回去，完蛋，我手机是没电。还有我带钱，我要先领钱。哎，家里想当 YouTuber， 然后他又带迷路系 YouTuber， 没错，带人出去迷路。迷路系 YouTuber， 我想说，哎，假设每个县市都有那个十公里免费，我可以还台。他真的想要还台，他是想每个十公里是会还一圈。先不要哎，没有，我觉得这计划不错。假设有的话，我觉得有点危险。我肯定要先解一下。啊，你先解，你我先解一下几下子啊。我先不要，因为差不多了，今天内容。我们在回学校的路上，
我们现在回学校路上，然后终于要回去了，真的是相当的神奇啊。你怎么说的？等一下，我先看他拍的怎么样。你先不要动。你拍的什么？我看一下。收电班。七点到九点。如果谁弄了？礼拜三晚上是吧？哎，你怎么已经开？